天呢，我来告诉你一个你非常容易忽视，但是又非常重要的手法，那就是擦除图片当中的物体。我这个手法比较特殊的是，我擦除的呢是整个图片的主体，也就是非常大的一个部分。比方说，我可能要擦除整个人物，或者擦除整个图片里边最主要的那个部分。那有人可能会问，那这个玩意儿它到底有什么用呢？其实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操作啊。比方说你生成的动画为什么动感不够，或者说我们学了很多的视频生成的方法，比方说 SVD， 比方说 Animated Diff， 比方说 Motion Control， 很多。那么这种东西我们好像用一个就只能用一个，比方我用 Animated Diff， 那只能用 Animated Diff。但是你会发现在某些场景下的某些技术的表现是非常棒的，比方说在景物图片里边的 SVD， 它的表现就比 Animated Diff 要好很多。而人物的动作上边，那么 Animated Diff 呢就比 SVD 要好很多。那你有没有想过，我就用两种方法进行组合，那我的背景动画呢是用 SVD 来做的，而我人物动画是由 Animated Diff 来做的，我再把它结合在一起。那这种结合它的要点是什么呢？其实最关键的一点就是光影的一致性，那就是我们不能非常生硬的将你生成的一个人物抠出来贴到一个背景上面，因为它整个的融合度是不够的。最直观的表现就是光是不一样的，比方一个从左边打过来，一个从右边打过来，你拼在一起它非常具有违和感，它不能融合在一起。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做一些基础的操作。那我应该做的是什么呢？我先生成一张图，我把人物抠出来，这个操作很简单。现在是人物抠出来之后，我需要把背景给它补上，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这个操作要解决的问题。一旦你学会了它之后，你就可以把背景和人物用不同的动画手法来处理。下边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图片当中的美女呢是怎么被消除掉的。首先呢，我们先来生成一张基础的参考图。这个呢是一个标准的纹身图的流程，主模型 MyGV7， 分辨率1024:768， set last layer for 2， 然后单独加载了 VE， 正向提示词，反向提示词，兼容 WebUI 的采样器。然后呢，我们就生成这样一张图像，非常漂亮的一个结果。好，那下边呢，进入到我们这里边最关键的部分。首先呢，我们需要把人呢给它检测出来，所以说呢，我们这儿会用到一个 Person 的 YOLO-V8 模型，结合我们的 SAM 模块，用到我们一个 Sample Detector 检测到我们整个人物的语义分割的部分。你注意，它出来是一个语义分割是个 6， 所以说呢，我们需要把它转化成 Mask。在这儿呢，我们可以预览一下检测出来的一个效果。那这是对应的 mask。完了之后呢，我们可以进入到我们的 Llama 的这个模型里边。Llama 呢，主要就是用来擦除物体的。那首先呢，我们会用到 Impact 包里边的一个遮罩膨胀的一个功能就是我们需要让这个遮罩呢给它增大一点。类似的呢，可以用 Groove Mask 这样的节点来代替。这儿呢，我膨胀的是30个像素。然后呢，我们需要加载一个 Llama 的模型。然后呢，这儿有一个配置文件。然后呢，我们应用这个 Llama。就可以把这个人物呢给它基本的擦除掉。你注意不是特别清楚但是它基本上会给它擦掉。这个呢来源于我们 Llama 技术的一个原始论文，大家看一下，这个是 Llama 这个技术在 GitHub 上的原始链接，大家有兴趣呢可以看一下它的原始论文。然后它主要用来呢就是擦除物体的，大家看一下。当然这个东西呢我们直接是不能用的所以说我们直接用的是 Llama 在 ComfyUI 当中的一个实现。那在这里边呢，这个代码库的名字叫 ComfyUI-Llama， 大家可以直接把这个库呢给它安装到我们的 ComfyUI 里边就可以。然后记得下载我们的 Big Llama 模型，放的位置呢应该放在我们的 Customer Node 里边的 Models 这个目录里边。然后我们看一下基础的这个应用的部分，这是一个基础图片，基本的删除之后呢，就是现在这个效果虽然删掉了，但是不是特别清楚。但是如果你加上我们的 Stable Diffusion 做一些修复，就可以做的比较好了。那其实呢，我们用的大概也是这个原理，但是我们修的比它这个更加的精细一些另外你要注意，在安装这个时候呢，可能会出现一些问题。那这个问题是什么呢？首先就是你在安装这个 Llama 的时候。我们用 pip-r 执行这个 requirement 一下要不然的话呢，可能有一些依赖的包你是装不上的。另外呢，这个代码库呢比较老了所以说呢，在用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些问题。那我们经常碰到的错误就是这样，大家可能会
看到这样的一个报错的信息，它的基本的意思呢是说形状不匹配。大家注意，它从这个 image.shape 里边取 batch size， 也就是我们批次的数量，然后通道的数量，图片的宽和高的时候呢，会出一个问题。那这个怎么解决呢？它这说的也很清楚啊，是在我们的 lemma_rem.py 里边第38行的位置。所以说呢，大家注意。lemma_rem.py 第38行的位置呢是这个，就是我现在注释掉的这 batch mask 等于 mask none 这样的一个代码。然后呢，大家把其中的一个 none 给它去掉，然后保存一下，那这个代码呢就能够成功的执行下去了。那大家装上这个之后呢，主要是这几个节点啊，这个节点的连接方式和配置方式呢，基本上是程式化的，不用去改啊。那我们看到呢，就是这个效果。你注意，现在呢这个人擦的不清楚，其实你可以调整一下这个膨胀值，把它调得更大一点。这儿呢我就直接用了30。然后下边呢，我们可以把这个东西呢给它重新的绘制一下。绘制的时候呢，我们需要用到一个条件的重新生成。因为你要注意，你原始的条件里边这是有人物的描述的，所以说这个呢不能直接用啊。那我是怎么来用这个描述的呢？这个有很多方法啊，我这个只是其中一种。第一个呢，我用了一下 ClipVision SD15 的 ClipVision， 因为我用的是MyGV7嘛，所以说是 SD15 的这个模型。然后这是一个视觉的编码器啊，因为我们的编码器有2种嘛，第一种是文本的编码器，就像我们刚才的提示词；第二种呢是视觉的编码器啊，就 ClipVision。然后我用 ClipVision 呢，将这个图片给它编码一下。你注意，我这个图片现在这里边并没有人物的因素啊，所以说呢，它出来的这个视觉编码呢也不应该有人物。然后呢，我将这个编码出来的这个人物和我们的一个空条件给它进行了一下组合啊，用的是 unclip condition， 就是把2个条件组合。由于这个条件是空的嘛，所以说出来的其实就是这个的结果。那它的这个输出是一个 condition， 也就是一个条件，可以直接给我们的采样器去使用啊，所以说呢可以用到 sampler 里边。那下边呢就是我们的 input 的部分。input 的部分呢，我这儿用的是 ControlNet 的 input， 所以说呢我这儿用了一个 ControlNet。那我用的 ControlNet 呢是 tile 模型，主要是为了保持这个细节。然后呢，我把刚才的正向的提示词给它拿过来，然后反向提示词直接保持原来的，然后呢，模型以及 VE 呢都不发生任何的变化。然后呢，我们进行重新的重绘，然后采样。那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这个部分呢，基本上我就对它进行了第1遍的重绘。那这个时候的效果呢，就比这个时候呢要好很多了。当然这个呢效果还不是特别理想，所以说呢我又进行了一次 resample， 就是重新采样。这个很简单，就是一个图生图拿过来，我采样的强度呢设置的是 0.5 啊，然后重新采样一下，然后你注意这个人物呢就被我完全的删掉了。那你也看到了，在刚才的操作当中呢，我们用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技术，叫做 lemma。其实这个东西呢，我们在 WebUI 里边呢很早就用过了。在 WebUI 里边的 ControlNet 里边有一个重绘的方法，叫做input加上 lemma 的这样的一个方式，而且这种重绘的效果比我们单纯的 input 它是要好很多的。所以说呢，我们用了 lemma 之后，那么就可以非常好的来修补我们这个窗口里边漏洞。当然我们经过了2个非常关键的步骤。第一个呢，就我们把它基本的先补一下，再用图生图把它细化一下。生成的效果跟原图其实不是完全一样的，但是呢我们也不要求它完全一样，它大致图片的分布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在细节上面可能会有一些差异，但是这种差异很小，但是它基本的光影的确是一致的。所以说呢，你可以将人物生成动画之后再次贴到这个背景上，而这个背景呢，你可以用其他的技术来做动画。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用不同的动画技术来分别制作背景和人物的动画效果，然后再进行有机的结合。你学会了吗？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